Hello， 大家好，我是小南，欢迎收看头脑眼大设计。作为全世界最大的半导体消费国，中国占全球芯片需求量的 45%， 然而中国大陆仍有约 80% 的高端商业级芯片需要依赖进口。当前国内芯片市场主要被华为、高通和联发科三家占有，而在中美贸易战持续影响下，中国芯片界迎来了大洗牌，联发科成功上位。根据 DigTimes 的数据，今年第二季度中国智能手机市场中，华为的芯片从 43.9%降至 21.8%， 而联发科成了黑马，从 13.1% 升至 38.3%， 多了三倍。排名第二的是高通 37.8%， 三家的总市场份额达 97.9%。 这并不是联发科第一次超越高通品牌，而此次联发科可以第一，主要是因为华为的神助攻。前几日余承东在大会上表示，受美国第二轮制裁的影响，9月15日之后将再无麒麟芯片。不难看出华为目前面临的形势非常严峻，无奈之下华为将目光转向了联发科。早在五月份就有消息称，华为向联发科订购芯片数量暴增300%。另外，台媒称华为已与联发科签订合作意向书与采购大单，且订购芯片数量超过1.2亿颗。不过，该消息没有得到两家公司证实。确实，对于联发科而言，自推出天玑1000系列和天玑800系列芯片以来，芯片性能的短板就不再那么明显，发热控制也更加出色，摘掉了一盒有难九盒围观的帽子，甚至还在5G 时代开启了逆袭之路，在终端5G 芯片市场以及集成5G 基带芯片领域遥遥领先于高通。除了华为的橄榄枝，国内其他手机厂商小米、OPPO、VIVO 等也推出了搭载联发科芯片的机型。看完这个视频有想说的，就在视频下方留言讨论啊！视频元素来自互联网，由头脑眼大设计剪辑制作。欣赏最新奇的创意生活，请关注头脑眼大设计。